为什么我谈啊？有时候季后赛通常你打完这一轮系列赛，这名球员的整体评价，他的实力等级完成了自我突破。为什么有这种效果呢？这就好像你比如说两个球员，哎，一个球员的今年夺得了总冠军了，还有哪种情况？今年呢，他哪怕就差最后一球，这球队没夺冠，截然不同。前一种情况，他率队夺得了总冠军了，妥了，外界整体评价认为什么？哎，好使，对不对？他围绕他作为舰队核心呢，球队足以争冠，是这种级别层次的。球队的信任呢，球迷的期待啊，对于你的整体历史定位啊，立马拔上去一个台阶上，就你真正完成了质变，踩到这儿了。还有一种情况是什么？之前完全没变啊，之前完全一样，就最后那一场比赛，你就打得一般，而且呢，双方之间交手到最后，你就输了几分，看起来不多，评价完全不在同一等级，你也没有真正实现自我突破，就是这样吗？你最终败了，竞技体育就是这样，你最终败了，说明什么？你还是整体没好使，因为你别谈啊，我败了，我就输那几分，竞技体育赢家通吃，强者之间往往差距毫厘之间，这就是强者吗？什么是体育赛场之上的强者？毫厘之差，往往毫厘之差决定了最终的等级，因为竞技体育通常拉不开绝对的那么巨幅差距。你比如说呀，我参加了一届奥运会，参加了百米，我和最终夺得冠军这位啊，就差了 0.01 秒，差 0.01 秒你也被历史所遗忘，就是你也外界认为什么啊，比如说呀，牙买加好不容易啊培养出来一个运动员呢，参加一届奥运会啊，你对那队友呢平时训练都不如你，大赛发挥比你强，最终就压过你 0.01 秒，那可能说团队这块就认为值，就还是这个早就看出来他有潜力，最终拿了个金牌啊，扬我国威嘛，拿了金牌非常有价值，怎么讲，之前眼光没看错，所以说你差了 0.01 秒拿了个第二，人家都会认为亏了，我这一年培养你啊，跑欧洲训练干啥的，花了大几百万，结果就拿了个银牌，看来你不值得真正倚重，他往往差距就这么大。而一名球员通过这样一种，哎，我往上上一个台阶和没上去，心态差距影响也差多了，运动心态也导致双方之间最终可能说那一点差距很难弥合。运动员就是这样，他最终差距没有你想那么夸张，毫厘之间能否跨越实现自我超越，这非常关键吗？点赞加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